Hello， 大家好，这里是泡泡。这个过年期间我在玩福星搜攻略的时候，无意间发现一部动画有一集叫送福星啊，我就点进去刷，看完我哭了好久啊，借此机会来开坑。这部动画在我小时候的地位非常高，主要我太喜欢它的画风了，加上它从有趣程度、制作质量、主题立意都很好，导致它在我这里简直独一档的存在。如果要给它排名的话，完全可以排到我童年作品榜里的 T0啊，就是 T0最顶尖那一批。我甚至隔了这么多年，依旧会唱它的主题曲和片尾曲。那个片尾曲印象太深了，就它一出来我就知道我今天的动画时光就此截止了，本身就很难受了，加上它歌词还有写实的画面，就更加令人伤感。我真的还会唱，我记得是这样的。晴天有点孤单，玩具丢在旁边，电视里没有新鲜，球鞋跑不过时间，我要哒哒哒哒哒，后面忘词了，献丑了，球鞋跑不过时间啊，这句话唱出来多少有点惆怅。那让我们来听主题曲缓解一下吧，有请我们今天的主人公神奇阿优。哎呦哎呦，爱吃甜甜的糖葫芦，哎呦哎呦，我也犯点小迷糊。我操，这个主题曲也真好听啊！2013年，神奇阿优上映，导演刘北的前作就是大伙熟知的《新游记》，这两部真的是那个时候为数不多能把画风、设定、剧情和作画质量都兼顾上的。那说起来，13年也真是一个神奇的年份啊！我感觉我这一年看了大量的动画，而且我通过高人，也就是我表哥的指点，当时在赛尔号里面打过了战神联盟啊！有机会讲讲我玩赛尔号，我真是从小学一直玩到初中，最后实在是一干不动了，就弃游了。我记得当年在少儿频道和炫动卡通都有阿优的身影，那时候我家都不叫频道名，而是叫频道数啊。少儿频道就是14台，炫动卡通在我这是59台，我就一直14、59那样叫。我爷看13台的新闻联播，我奶看12台的普法栏目剧啊，因此我们经常会争电视。除了 CCTV3 啊，我和我爷爷奶奶都很喜欢看里面的星光大道和开门大吉。那说回阿优，阿优播出时间恰好是19点的动画梦工厂啊，那有生活的都知道，那是个很尴尬的时间。像我这种放学回来大概就18点多的，吃完饭加写完作业，大概率会过19点。而如果你停下来去看动画，又没有那么想学习了。因此呢，之后我为了能好好看动画，就提前在学校把作业写了，尽量不给家里面留，就为了看阿优。而阿优又是单元剧，更是不怕断着看啊，偶尔作业多写不完，也不怕漏看啥剧情，很有容错。所以我对单元剧的态度一直很友好。因此阿优系列会像铁甲小宝一样，每一期我会挑一些不同的单元剧和大家聊。那废话不多说，大家点个赞，我们直接开始。在今年我回看阿优的时候，我发现阿优的第一集真的是一个非常完美的开场。动画作品的第一集其实承载着很多功能的，比如主要人物出场、交代故事背景和设定，整体风格基本就定型了。而阿优可以说是完美把这些融进了一个很有趣的小故事里啊，设定的表述一点都不突兀啊。我们来看第一话。我们的男主小米啊，羡慕朋友叮咚家的狗。叮咚呀住大别墅，小米家住老式单元楼。有一说一，这个单元楼太亲切了，主要我家住的也是这种，甚至它的颜色布局都是一个样，导致我从小就觉得这是来我家附近取的景。小米回家就缠着家里要宠物啊，乖乖给米爸倒酒讨我爸爸。小米爸黄黑短袖，酷似李小龙，一口下去无奈大笑。突然米妈登场了，我操，太太，我太喜欢你了，米妈好美啊！这也是我开头说的，我很喜欢这个画风的原因，就是因为你会发现不管什么角色，它都很可爱。小米妈说给小米买的东西玩2天就不玩了，所以这次波波会给你买的。他说的这些东西别的我不清楚，这个滑冰鞋我是真有，我也是真没玩过几，不会滑加没场地加穿着巨门脚啊，就把我劝退了。那小米失意不得志，来到楼下的健身器材发呆。该说不说，这个健身器材也很接地气，有时候路过公园我也会不自觉地走上它玩会手机。我搜了一下，这个东西叫太空漫步机，还怪高级的。其次我最喜欢的是扭腰机和太极推盘，真的路过那个太极推盘忍不住转2圈的都是神人了。这时候啊，剧情开始借小米之口聊起故事的主要成员，叮咚也是刚刚那个富豪朋友啊，什么都买得起。而毛毛、大胖子、纯倩动不动就打人脑袋，谷谷这一看就是好学生人设。而桃苏是我的老婆，我操！当这种画风配上这么可爱的配音，反正我小时候是栽在这上面。桃苏、迪亚、思思、北明雪、海小梅、蓝若冰，这6个可以说是我童年最喜欢的几个女神啊。这几个的共同点就是画风深得我心。小米之后觉得很孤独，他发现大家都不需要他，他想要一个可以陪伴他的宠物。流星划过天际，仿佛是听到了小米的愿望，阿优降临了。我
语言转换。你好，我叫阿优。我们外星人！准确的说，我是流星型宇宙人。救命啊！你刚才好像说了个愿望。外星人来侵略啦！也许我可以帮你做到呢。免费的吗？当然，宇宙瞬移，目标搜索。BGM 企业宇宙瞬移目标搜索，这里的制作质量太劲儿好了，起码这一段的流畅度可以爆杀那个时候我看的80%的国产2D 动画。阿优带小米去找宠物，第一站是可爱星，距离地球8光年。这里又科普了设定，就是阿优的速度极快，同时高级生物的星球一般都有氧气，所以后续大概率是要穿越不同的星球去解决问题。可爱星的宠物却是可爱捏，不过太大了，小米吐槽抱不动。阿优单手举起，给小米吓一跳。第一次失败了，所以他们接着去到了马戏星。阿优给小米带上了翻译器，它会把外星语自动翻译成中文。这下知道为什么全宇宙都说中国话。马戏团收集了全宇宙的动物表演，不适合的动物可以免费让人领养，什么冻人兽、火焰兽、门牙兽，一个比一个抽象。阿优就又带他来到宇宙教育中心，这里的负责人说，地球动物他们复制过基因，库存很全，并且交易可以不用货币，等价交换就行。阿优就抢答，我可以帮忙送货啊！这老板很心动啊，毕竟可以瞬移的流星型宇宙人真的很少见，一次星球间的运输费用就可以买一座城市，这也是阿优能穿越宇宙获得很多道具的原因。因为阿优的能力本身就很珍贵，而且大多数道具都是阿优换来的，并不是凭空出现随便用的，这个点我很喜欢。我们稍后再聊。然后顺着这个设定，我们的小米突然意识到，我操，不是免费的，那阿优你为啥要帮我实现愿望？接着阿优最后的设定就全盘托出，流星型宇宙人是很少见的物种，直接诞生在宇宙空间里，没有家人，自己一个人多少有点寂寞嘛，给别人帮帮忙，就有人愿意跟我说话啦。至此，阿优的基础设定通过找宠物的故事就给你聊清楚了。流星实现人的心愿，流星可以划过天际穿越不同的星球，流星的速度很快，流星也独来独往，所有的意象交织，这就是阿优。我真的很喜欢流星型宇宙人这个设定，意料之外，情理之中，很高明的手法。但还没完，我们接着看。小米觉得阿优太厉害了，阿优却觉得自己没有那么好，毕竟他连自己的愿望都实现不了，他想有个家。老板突然醒来，达成交易，说100次送货换宠物。结果小米突然打断他，镜头来到地球，第一话最点睛之笔的地方来了。我想要一个伙伴，你想要一个家，所以从今天开始，这里就是我的家啦。没错。啊！等，我回来啦！阿优之前力气很大就有过铺垫，让第一话秒变欧亨利式结尾，伤感的同时又很搞笑，第一集就结束了。以前我就是单纯看动画了，现在回看以找宠物为引子做第一集，真的很有巧思。最开始用找宠物的愿望引出阿优的设定和小米的背景，最后又回到找宠物的愿望，让阿优和小米双向奔赴，真的是意料之外情理之中啊，没有说硬给你输出设定之类的，很完美的第一集啊。这点其实在新游记就有所体现啊，比如银河演的禁飞令那些。而且我在看到阿优这么多星系啊，感觉完全可以把新游记和阿优宇宙的设定结合起来。麦当在魔鬼脚印一路穿梭那么多星系啊，梦幻联动一下。以后我如果闲下来的话，真的想写写这样的同人哦，没人很有趣。那顺着帖文掉了啊，下一集借阿优的力气大，做家务好心办坏事，给家里弄得一团糟，开始了第二话的话题。阿优的力量排全宇宙前20，地球人只排3000，差距太大了啊！但小米家也很乐观，虽然被折腾一团糟，但他爸吐槽还好阿优的力气只排前20，不是第一。这句话一下子点通了阿优。阿优带着小米直接找到了全宇宙力量第一的种族龙人族。龙人先生生活在居民力气还不如地球人的星球上，因为他们的力气太大了，一不小心就把自己的星球给毁了，只能和别的种族混居。他们找到了龙人先生，但龙人先生说那已经是过去的龙人族了，现在的龙人族已经学会控制了力气。他给了阿优一个石头，告诉阿优以他的力气是可以随便捏碎的，但是里面有龙人的蛋。他借给阿优，希望阿优能不破坏蛋，慢慢剥开外面的石头。如果你破坏了啊，龙人就要把地球毁灭了。最后呀，阿优也是细心的剥开了，学会了控制力气。但龙人破壳而出啊，一出生他也没有训练过，力量第一的种族可想而知。又是一个欧亨利结尾。制作组用了2集就把阿优进小米家到适应的过程写完了，后面就开启了一个断案剧的模式，高，实在是高呀。印象很深的一集是有个大学生啊，毛毛他表哥，毛毛那天发现他表哥在看书，非常害怕呀。毛毛和叮咚他们不解为什么他这么害怕啊，毛毛就告诉他，因为他哥已经20岁了，这意味着什么？
意味着学习是没有头的，你未来还得一直看书啊！都20了，他们小学大概才多少岁？10岁不到，10年读这么长书，甚至后面还得再读。看到这里，我真的是感触颇深呀，因为我今年20岁了啊，我也从毛毛的年龄到他哥的年龄了，谁懂啊？感觉能在这个时间点看这一集，冥冥之中自有深意，颇大方。小米他们听了这话，倍感压力啊，不想去学习。阿姨就带他们3个去专业性当了交换生，小米去学打游戏，叮咚去学金融，毛毛去学美食。结果小米太菜了，跟不上被加练，叮咚学不会高等数学，毛毛不爱吃萝卜，但是被迫吃了好多。这一天下来，直接让他们3老杀，很真实。真的，一旦涉及到专业领域，它就是不会像业余那样轻松。如果把这一集从小放给现在孩子看，多半会对打游戏当职业选手祛魅吧。最后结尾啊，他哥因为认真读书，找到了一个很好的工作，小米他们也醒悟了，挺好。我靠，能找到工作，我操，真好，我狠狠的羡慕了。而与表哥正相反，后面有一集是有个毕业3年的大学生，他找不到工作，一直在家里能打游戏，导致周围家庭给孩子们的游戏机全收了。小米也是啊，因此阿尤他们就去帮这个大学生找工作啊，给他戴上了一个能把周围一切都设定成游戏的虚拟头盔。他俩啊拿上大学生他爸给他的招聘公司单，带着他就去找工作，而那个大学生就会把这次找工作当成一种游戏啊，一路到公司，一路爬楼梯。但是游戏终归是基于现实，大学生一看，最终的 BOSS 是面试答题游戏啊，直接不玩了。然后离开的时候，他的同学碰到了他。原来这次他来找工作的公司是他以前的同学开的，小学、中学不如他的同学反超他，使他备受刺激啊。这也是他爸让他来这里应聘的原因，就是故意的激一下他。最后大学生痛定思痛，放下游戏去努力了。附近的家庭也把游戏机都还给了孩子们，但是小米他爸却没有还小米，因为他爸这时候在自己偷偷了。欧亨利结尾结束。哎呀，我操！看这一集真的属于那种当年看个乐，现在照镜子。不知道大家学生时代有没有遇到这种情况？就是拿我的经历来讲，我其实是大家口中所说的那种乖学生啊，就是平常在学校也没有做过什么大事，就是好好学习，然后就没有任何东西了。好在我初中以前一直学的都还行，起码在我们这个小地方的学校还算是名列前茅啊。虽然比不上全校1、2的，但是也能和前几十掰掰手腕。总归来说，当时是有这个自信的。但是上了高中成绩下滑以后啊，发现陆陆续续有很多以前成绩不如我的同学超过我的时候，我操，我难受爆了，我真的很难受。但是这种难受你还不能表露出来，你能做的只有去好好学习，再去超过他们。真的和动画里的那个大学生一样，那是一种自己很不认可自己的感觉，很扎心，非常扎心。真没想到10几年前的动画返回头看，还能让我感觉到一些教育意义，起码我是共情了的，这个是真牛逼。然后是开头说的，我因为刷到宋福星去回看的阿优，那怎么能不聊这一集呢？啊，这一集小米用了阿优和他的零花钱买了游戏机，结果阿优的钱是要给妈妈买个生日礼物，但小米用无所谓的态度让阿优找礼物送给妈妈，反而妈妈在商场中遇到自己喜欢的衣服，发现太贵了，决定省着给小米买吃的。阿优这时候带回了宋福星，让小米送给妈妈，结果这个道具是让带上的人心想事成，但每实现一个心愿，小米都会付出相同的代价。就这样，妈妈在上班的途中没了下雨天，有了公交位，对应的小米被水泼了，她的课桌椅也坏了。在公司里更是，妈妈的工作被人抢着干，被同事送了高级料理和裙子，小米则是黑板报白化了，午饭也泡汤，裤子也被扯。回来的小米知道事情的全貌，意识到了妈妈的付出不容易。我靠，我现在起鸡皮疙瘩了，这段真的很难用语言来表达，我给大伙放原片。妈妈的确很少买新衣服，每次去商场都只给我买，每天晚饭都问我想吃什么，结果我到现在都不知道她爱吃什么。小米快看，同事送了我条裙子，我拿去商店退掉，用那笔钱买了你一直想要的模型，还有老板给我的高级料理，都是你最爱吃的，我一口都没动给你带回来了。对了，今天是我生日，我买了冰淇淋蛋糕，我怕凉就不吃了，你多吃点啊。妈，哦，怎么回事？妈妈才是小米永远的祝福星啊！哎呦，你要鸡巴干啥呀？那天大晚上我刷到这一集，看到妈妈掏出那个玩具那一刻，我眼泪唰一下就掉出来了，哭得稀里哗啦的。我送出去的福分又回到我自己的身上，妈妈就是小米的送福星。但话又说回来了，小米又何尝不是妈妈的送福星呢？我想起以前我妈每次和朋友过完生日回家啊，都会把蛋糕带回来给我吃，很感动啊。虽然第二天正好也是我的生日啊，不过还是很感动。我见很多人在评论区说也想有这个送福星去回报妈妈啊，其实完全不需要送福星，你也
可以回报的。说这个的意思只是想为了告诉大家，不要在看到这类视频的时候才想起妈妈或者是家里人，有时候和家里面多说说话，来聊聊天都行。我谈心电台最大的粉丝就是我妈，在外念书和家里的沟通未免就会有点变少，中式家庭的沟通还是比较内敛的。所以我给电台取名叫谈心，流量虽然不高，但是我非常喜欢做，因为我妈会看啊，那就很值得。那单元剧就先聊到这里了，1到5分，大家可以给宋福星这一集打个分吧，满分5分，我打4.9分，扣0.1分在我自己身上，我有时候还真的不如小米。那其实这期视频本来聊到这里就结束了，但是有件事情在我回看的时候非常在意，就是下面一直有人诟病说阿优像哆啦 A 梦，而且我仔细想了下，好像确实很像。你像胖虎对毛毛，小夫对叮咚，静香对桃酥，大熊对小米，阿优的配色和哆啦 A 梦的也很像，也同时一个喜欢糖葫芦，一个喜欢铜锣烧，加上都是单元剧，阿优获得道具的途径可能更复杂一些，但核心都是靠天马行空的想象力来写出道具解决事件。虽然我很喜欢阿优，但是确实会在某些时刻会有很强的即视感，很难说没有一点参考的。于是来到我们这一期的重头戏，那阿优这种情况究竟是属于抄袭还是借鉴呢？我想在这里把我的思考分享给大家。首先，在我没查任何资料的时候，基于我个人理解得出以下结论，就是我觉得不算抄，毕竟你会发现人设类似的元素太多了，在男与女组合这种早就成了一个模板。而且阿优最大的特点是道具加星球的解决模式和单纯的用道具还是有区别的啊，很多时候都是去别的星系找人帮忙，这是我最喜欢的地方，就是他对于不同星系的描绘，还有可爱的桃酥，加上他还有很优秀的本土化比如小米家的老式小区、健身器材，看到这些真的很难没有代入感，太接地气了。但是我说他不是抄袭，难道就不是了吗？还有没有王法了？因此我这次特意去了解了一下如何去判断作品的借鉴和抄袭。由于不是专业人士，以下见解属于我在搜了大量文献之后的个人理解，有问题还希望大家能及时指出。在艺术创作中，借鉴与抄袭的界限非常模糊啊。对于像我这种普通老百姓来说，最直接的判断方式就是你被判了就是抄了比如汽车人总动员，这不仅抄内容还抄标题，我还亲自去微博看了一下，这导演还亲口说他认为不存在抄袭。我靠，你本身就雷同过头了呀，而且你最后还是被判了，那就是侵权了。但是有时候可能会因为各种原因没有被判，就比如成本原因或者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没有被版权方追责。这一类其实属于房间里的大象，一个隐喻，意思是大象身处一个狭小的空间，这时候没有一个人谈论这个大象，他的情况被刻意的回避，但不代表这个大象不存在。抄袭认定本质上是法律的一个事实判断，但无论权利人是否指出抄袭事实本身它是客观存在的尽管在判定过程中它可能会涉及到对于抄袭者意图和后果的主观评估，但是它判定主要依赖的是对于原创作品和疑似抄袭作品之间的对比。这个对比它是基于作品本身的内容和表达方式进行的是一个相对客观的过程。那这时候怎么办？那这个时候这些作品就要面对的是人民群众雪亮的双眼了。大嘴巴嘟嘟就是这样有和蜡笔小新一模一样的镜头、人设甚至神似的配音，然后被大家口诛笔伐，最后制作组承认雷同。那这一类其实我觉得也算抄袭，只不过原作那边没告吧。那阿优的情况属于什么呢？就是根据咱们目前著作权法原则就是思想与表达的二分法，它保护作品的表达，不保护思想。而像世界观设定那些就属于思想的那一部分，所以那些各种流派的创作模式就能解释得通了。比如说异世界流退婚爽文流、霸道总裁流等等，说白了就是你的想法设定可以差不多，但是画面呈现不能一样。因此阿优和哆啦 A 梦这种世界观或者设定类似但表达有区别，甚至一些核心设定也有区别的作品是不构成抄袭的。不过这也仅仅是基于法律而言，因为当我查到这里的时候，脑袋里第一个想到的其实是仙王的日常生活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人看过这个动画。那按照刚刚上述分析，阿优和仙王的借鉴程度都差不多因为大家都套了一个世界观或者类似的人设。那仙王构不构成抄袭呢？那大概率也是不构成的。可为什么仙王的争论就更大呢？我个人认为艺术领域的创作始终会伴随着舆论，在设定类似的前提下，它必然会存在争吵。而当年国产动画都在一个过渡探索期，就是或多或少都会去借鉴很多作品像金马战士、恐龙宝贝、动物战士，我个人感觉会有数码宝贝的影子的。阿优也一样，甚至刘北导演的前作《新游记》，我觉得那个和海贼王确实也有一些异曲同工之妙的地方，但是区别就在于像哆啦 A 梦、海贼王这种比较家喻户晓的作品给我的感觉就和国外用咱的《西游记》差不多，借鉴的对象耳熟能详，受众广，加上本土化和创新都有，并且质量很高，最后又由于是子共享，小孩大抵是不会在意这些的，而长大之后又伴随着童年滤镜的加持，就比我这种包容度可能就会好一些。但是像
仙王，他的受众既不是小孩啊，借鉴的奇神又不像哆啦 A 梦一样是那种国民动画，加上时代进步，大众的版权意识一直在增加，你依旧敢这样画，它就很容易成为一个敏感话题的。那说到这里啊，我也不是想为作品洗地还是怎么的，只是当我会看童年动画看到类似的设定时，难免会思考这些问题。当我带着是不是抄袭的想法去看作品的时候，多少会产生一些抵触情绪，所以我专门搜了好久，想把话题展开了揉碎了聊。当然，可能又由于不同国家地区的法律不同，对于抄袭和借鉴的界定又有所不同，每个人心中也会有属于自己判断抄袭的标准，所以欢迎大伙在评论区里讨论。如果我的言论有错或者不当的地方，也希望大家能在弹幕和评论里帮我指出。因此，最后我只想聊一件事，就是争论这个阿优的抄袭和借鉴，除了让我在看作品时不那么拧巴，它还有什么意义？很多人其实是完全不在乎是不是抄袭的，那好看就完事儿了。我个人觉得，像动画作品的理解完全是先于经验的，你如果要完全用逻辑或者理论去理解它们，真的是不现实的。因此，我们能做的只有不停的讨论，在每一次讨论中加深对于这些东西的理解。我认为这个是有意义的，也是我在给大家带来快乐和能量的同时最想带来的东西。那《一人之下》里面有一句话叫过去无可挽回，未来可以改变。即使像借鉴世界观这种创作思想雷同的不属于抄袭，但或许未来的创作者在写作品的时候，还是要尽可能的避免这种情况，尤其是你大篇幅设定完全类似的。我只能说，还是那句话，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我是泡泡，感谢大家的观看，这一期有你们真好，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拜拜。今天有点孤单，玩具